前2天最热的时候，我们家热得快炸了，你知道吗？那你开空调啊？嗯，开空调啊？开空调管用吗？要不然你烧锅炉。哎呀，没听懂吧？什么玩意儿？没听懂，别说话，我跟大伙聊会儿天行不行？啊，你聊你的。就前2天最热的时候，我们家热得快炸了，开空调啊？当然你开空调了。啊，明白了。条件稍微差一点，买不起空调，没关系，买不起空调买个电扇，买不起新的买个旧的，买不起旧的你买个坏的，拿手摇着不也有风吗？没听懂吧？什么玩意儿？没听懂，别说话，我跟大伙聊会儿天你聊你的。前2天最热的时候，我们家热得快炸了，开空调，把空调开开。你有病啊！一句话这叨叨3遍，说3遍了。我再说最后一遍，爱说几遍说几遍，就得开空调。我就喜欢空调。你给我听明白了再说话。我听什么？你听明白了再说话。我听什么？前2天天热不热？热怎么了？热吧？怎么了？我们家烧开水用的那个热得快，炸了。